最近啊，季节交替，很多毛孩都会有呼吸道方面的问题，然后就有主人呢问我说，有一个天然的网络配方，就说狗狗、猫咪咳嗽啊，喂点蜂蜜就能够舒缓喉咙。这到底是在治咳嗽呢，还是在帮毛孩喝蜂蜜水？蜂蜜呢，对人类来说确实有那种润嗓的一个功效，但对于毛孩来说，它可是会造成肠胃道的一个大灾难，因为毛孩的肠胃没有办法像人类一样消化蜂蜜里面的天然的菌群，而且蜂蜜里面它的糖分呢是超级高的，还会造成血糖很大的一个波动。所以正确的做法呢，第一个你要先找出它咳嗽的原因，到底是感冒、气管问题还是过敏，千万不要乱用偏方。第二个，你要提供适当的水分，润喉呢最好的方式是多喝水。第三个，严重的咳嗽就一定要看医生，不要拿蜂蜜来乱试，延误就医治疗的时间。如果你想要知道正确的毛孩健康调理方式，或者是你家毛孩咳嗽、肠胃道的问题一直反反复复，欢迎你加入我的匿名群组，免费索取宠物健康调理线上课程。